觉了啊，快点睡觉。打雷了，妈妈，我害怕。小奥特曼乖啊，妈妈在这里呢，不怕不怕，是爸爸打呼噜的声音呢啊，乖乖睡觉，明天还要上学呢。哎呀，可算是把小奥特曼给哄睡着了。打雷了，妈妈，我害怕。哎呦，怎么又醒了呀？哎呀，不怕啊，是爸爸打呼噜的声音呢。乖乖睡觉吧，小奥特曼。哼，这个奥特曼爸爸真是气死我了，天天睡觉就知道打呼噜，看把我儿子给吓的。还有，还打呼噜呢，哎，真是气死我了！看我不捂住你的嘴，看你还打呼噜。嘿，哎呦，你干嘛呢？谁捂我的嘴呀？哼，奥特曼爸爸，你睡觉老打呼噜，儿子都被你吓哭了，还以为在打雷呢。哦，好吧，那我去沙发上睡吧啊。哎呀，真是困死我了，连觉都不能好好睡，哎，真的是。走了。哼，你活该，谁让你睡觉打呼噜啊？小朋友，你们的爸爸睡觉爱打呼噜吗？赶紧在评论区告诉我们吧。